弟兄姐妹好不好？这时候我们请起立。我想我们接近2009年了，好不好？我们这个时候最后让我们再立志在神的面前啊。我想今天大家都应该看到了哈。生活的路或是生命的路，我常在想一件事：为什么要遭遇到这么大的苦难的时候，才去想到看到这一本书，看到神的话，看到神的书？为什么不早几年？如果能够接受，如果知道，能够归入主的名下，接受福音，行在神的道路上，我相信很多事情都不会发生了。那在这新的一年呢，我不晓得弟兄姐妹，你们要跟神求什么？你要什么？我相信弟兄姐妹大家都知道哈，在创世纪里面哈，神给亚伯拉罕什么？神说：“我所要做的事，岂可瞒着亚伯拉罕？”神给摩西什么评语？他说：“他是在我全家境中的。”神怎么样评断大卫？他说：“大卫是一个合神心意的人。”好不好？弟兄姐妹，我们这个时候请闭起你的眼睛。我相信每一个人都有立定心志在神的面前。你不必跟任何人说，你单单的跟神求，你跟神讲说你要什么，你要什么？有一天我们都要交账，我们要面对主的面的时候，你希望你听到神对你说什么？好不好？我们这个时候每一个人就单单的向神来立志，告诉他我新的一年我要什么？好不好？我们一起同声开口祷告。神啊，我们谢谢你。谢谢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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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你面前的立志，他们的心愿都摆在你面前。神啊，求你丰盛的恩典，照着他们的所求所想，愿你成就，愿你成全，愿你应许。所以说，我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求你垂听我们弟兄姐妹在你面前的立志祷告。主啊，你要祝福我们的弟兄姐妹。所以说，我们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赞美主，赞美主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我们感谢赞美你。神啊，谢谢你带领我们度过2008年。神啊，我们再一次将荣耀、感恩、赞美都归给你。神啊，时间会过去，但是唯有你是永不改变的神。我们恭敬的将未来的2009年。我们全然交在你的手中。神啊，求你垂听我们弟兄姐妹每一个人在你面前的立志祷告心愿。神啊，求你垂听，求你悦纳，也求你应允。谢谢主垂听我们同心的祷告与祈求，奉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弟兄姐妹请坐。